我刚准备给怀孕员工琳琳发放5万孕期福利金，没成想琳琳却和她丈夫网暴我是黑心老板。我一边去！王强，你疯了！大家都在传云端数据，断网可就全毁了。梅姐，你为什么还不关 WiFi？ 你非得拿辐射把我老婆肚子里的孩子害成畸形儿，你才满意是吗？琳琳肚子里就是我的命，谁敢动我的命，我就跟谁没完！梅姐，这张5万块的孕妇关怀特别奖金，还有定制的高档人体工学椅，绝对是咱们行业里最顶级的孕期福利了。行，就批这个，明天早会你亲自发给琳琳，省得她孕期焦虑受委屈。好，拿走拿走，一点都不体谅孕妇。琳琳，这是在干嘛呀？琳琳，这是我第一次见你先生，以前只听你说过。是呀，见了面才知道，梅姐你是这种压榨孕妇的黑心老板。琳琳，是不是公司哪里惹你不开心了？你这大专生说话可真有意思。梅姐，你们这管理太松散，小雅连个本科学历都没有，凭什么当主管？明天你在母婴室和茶水间贴上5个大字：琳琳专属区，免得这些喷香水吃辣的低素质底层员工熏着我老婆，并且必须马上让我老婆通过经理适应期。好，我答应你。本是再正常不过的一次人事晋升，没想到琳琳会因此而闹事。好，小雅是靠业绩通过的主管考核才晋升的，琳琳你要是通过考核也可以晋升。梅姐，您能不能有点同理心？公司里孕妇是第一优先级，这个基本的道理你不会不懂吧？还是说你对压榨我们孕妇有什么企图？我是公司老板，我能对你有什么企图？你真的想多了。梅姐，琳琳她挑刺也是因为她在乎肚子里的孩子，您跟小雅赶快给她道个歉，把经理的位置让出来，这事儿就算翻篇了。我道歉？我又没做错事儿，我凭什么道歉？你老婆高兴，你就要逼我这个老板和辛勤工作的同事给她道歉吗？哼，职场老油条欺负孕妇的案例还少吗？今天他能靠见不得人的手段抢我的位置，明天岂不是要在我的水杯里下药害我的孩子啊？我踏踏实实打工了4年，什么甲方没见过，但恶毒到这种程度的侮辱，我还是第一次见。我看你职场碰瓷这方面挺有经验，是不是？不然怎么这么会以己夺人呢？你这个黑心资本家竟然给我造谣！梅姐，你今天要是不给我一个态度，我就把这破公司的打卡器和 WiFi 全砸了。琳琳，我替公司道歉，我替大家道歉。3、王强，别冲动。2、1，断电只差事，搞垮你们这种小公司，对我来说易如反掌。你疯了！全公司都在云端赶进度，断网数据全毁了。你为什么非要逼我老婆在有辐射的环境里工作？你非得把我老婆气流产了，把我们家搅散了，你才满意是吗？菲姐，我熬了3个通宵的月度报表没保存，这就是我出于同情一再忍让的弱势孕妇，为了不干活白拿钱，连全公司的心血都能随意毁掉。老公，我明白，梅姐只是被小雅蒙蔽太冲动了，明天梅姐想好了就会向我道歉了。公司最怕孕妇闹事，她怎么会忍心让我们为难呢？老婆真聪明，拿捏得死死的。梅姐，我给你1晚上时间反省，明天你和小雅必须当众向琳琳道歉，并且把经理的位置让出来，否则我就去劳动局告你们歧视孕妇，让你们公司身败名裂。王强，琳琳等着吧，身败名裂的只能是你。王强，你真的要为了一己私利，拿着孕妇的身份要挟公司当众道歉，还强要经理的位置吗？少废话！你要是不让小雅当众道歉并让出位置，我明天就去劳动局告你们虐待孕妇，以后公司名声臭了，接不到订单，我看你这老板娘上哪儿哭去？HR 主管，把琳琳名下那笔5万块的孕妇特别奖金立刻撤销审批。另外，调取母婴间的盗窃监控，以及今天拔断电源导致全公司数据丢失的定损报告，立刻拟定一份试用期不合格辞退通知书，把琳琳工位上的靠枕、零食、水杯全部扔进一个破纸箱里。不是嫌咱们公司的 WiFi 有辐射，嫌同事身上的香水有毒吗？我直接把他开除，那样一来他再也不用踏进我们公司半步了。王强岂不是更放心他老婆的健康？老公，等会儿咱们去订那辆进口婴儿车吧，我都看中好久了。放心买，明天你就是经理了。梅姐怕咱们闹事，那5万块的孕妇特别奖金肯定马上就得乖乖打到你的卡上。先生，不好意思，您的卡里的余额不足。不可能，今天是我老婆发工资的日子，而且他们老板还要发5万块的孕妇特别奖金，怎么可能余额不足？王强，那个姓冯的黑心资本家把我的奖金审批撤回了，还扣光了我这个月的底薪，他就是在故意羞辱我。姓冯的，我老婆卡里的钱怎么没到账？我们现在就在母婴店结账呢，你知道我有多丢脸吗？你现在赶紧给我把那5万块钱的奖金用微信转过来，我老婆和桂姐都等着呢。转钱？我凭什么转钱？转给谁？一个偷拿公司物资的贼吗？你这又是在搞哪一出？
你别给脸不要脸行不行？我这急着付款呢，没空听你扯淡。不是你发微信说的，要让公司身败名裂，还要去劳动局告我吗？怎么这么快就忘了？你一个开公司的大老板，怎么还跟我们这弱势孕妇置气啊？赶紧打钱吧！白纸黑字的规矩，哪有反悔的道理？早在你拔断全公司滤容器，扬言要毁了公司的时候，林林就已经不是我们公司的员工了。根据公司规定，盗窃母婴室备用物资3倍赔偿，破坏网络导致全员网的定损从工资扣除。现在在我眼里，你们就是2个来公司吸血的陌生人，我可不会给陌生人花1分钱。姓冯的竟然敢挂我电话，看他这破公司是不想开下去了。先生，如果您没钱付款，请不要弄坏我们的柜台。您到底还要不要换张卡结账？王强，你在这耍我是不是？你不是说冯梅绝对不敢惹孕妇吗？老婆，肯定是姓冯的在试探咱们的底线，你等我再去闹一闹。试探底线？他那是直接断了我的财路，5万块工资全没了，我怎么嫁了你这么个窝囊废？你们干什么？抢劫啊！这是我老婆在家办公用的。抱歉，梅姐已经正式下发了辞退通知书，这台电脑属于公司，我们依规依法当面收回，请你配合。哎呦，琳琳，你昨天不是还在朋友圈发炫耀贴，说自己晋升经理了，老板还发了5万块孕妇奖金吗？怎么今天在马路边被公司收电脑当街开除啊？没那个当经理的命，就别装阔太太。走了，我还赶着去做脸呢。王强，你连我这点脸面和福利都守不住，你要是要不回我的工资和赔偿金，咱们就离婚。冯梅，你非要把我们一家逼死才满意吗？为了保全你那点破规矩，你连我这个孕妇家属的尊严都要踩碎。行，你给我等着，我让你的公司彻底身败名裂。查无此人。吸血鬼还想回公司撒野，可惜大门已经进不来了。姓冯的，你疯了！提我老婆的门禁干什么？既然你们要什么职场边界感，要绝对的特权，那就别拿我的工资，别占我们公司的工位。琳琳的私人垃圾我都让人清出来了，赶紧搬走吧，再晚点就被保洁当废品扔了。你当着琳琳闺蜜的面派人收走电脑，现在又把东西扔出来，你就是故意让我老婆难堪。这下不好吗？你的宝贝老婆再也不用担心被我们公司的 WiFi 辐射，也绝对闻不到底层员工身上的香水味儿。不是，你有病啊！你是不是更年期到了，自己生不出孩子就嫉妒我老婆怀孕？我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，才让我老婆来你这破公司上班。你给我滚！我开公司是花钱雇人做事的，从来没打算养你们这种吸血的寄生虫。冯梅，你今天让我老婆受的屈辱，我迟早让你加倍还回来。当年我就是因为被无理打压才流产，所以我辛辛苦苦把公司的孕产福利做到行业最好，掏心掏肺的体谅他们。没想到这帮骗子把最恶毒的刀子全都留给了我。安总，您可要为我做主啊！梅姐她真的疯了！你说什么？他不但无故撤了琳琳的经理晋升，还把琳琳的私人物品全扔在大街上，连门禁都给停了，这是要把孕妇往死里逼呀！这个忘恩负义的白眼狼，我看他是忘了这公司当初是谁出钱给他起盘的。你有什么资格把琳琳赶出公司？她可是个怀着孕的弱势群体，你知不知道这会让公司背上多大的舆论骂名？赶紧把人给我请回来，经理位置还给他，则休怪我这个当哥的翻脸不认人。原来他是你要保的经理啊，那正好，我现在把这个大佛还给你，赶紧让他去你名下的其他公司入职吧。这家公司的客户、渠道、核心利润都是我这几年熬夜拼酒自己拿下的，跟你冯廷安早就没有1毛钱关系了。你赚的，你姓冯，只要你还在冯家一天，你的公司就是冯家的产业。5年前你就已经逼我签了退股协议，拿钱走人。自从你拿走那500万的当天，我们在商业上的关系就彻底结束。冯梅，你为了一个底层员工这样对我，你对得起家族对你的栽培吗？我当然对得起。你撤资后，
我一个人带着团队硬扛过了破产危机。这些年我每个月按时往你账上打分红，我早就连本带利还清了你们所谓的栽培。对不起公司的是你保的那个琳琳，她不但偷公司物资，连那张要求开小灶的先兆流产诊断书都是伪造的公章，造假国家事业单位印章是刑事犯罪。伪造公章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你这个当哥的在背后教他怎么吸公司的血呢。你胡说什么？你这是污蔑！污蔑投资人是违法的，我可以告你诽谤。瞧吧，有你好看的！林林不过是个底层小员工，伪造假病历这种事被拆穿，他一个大老板慌什么？冯庭安的反应太反常了，莫非林林那个贩卖假病历、骗取产假的黑色产业链，其实是他在背后入股操控的？我需要你帮我调查一个人。我想知道这条伪造病历骗产假的黑色产业链的真相，以及冯庭安在背后到底抽了我公司多少血。给我1周的时间。请进。冯女士，1周前您就说准备敲定公司核心专利归属权了，现在您也没给我答复，您看？窃权合同我带来了，今天就落户，100%落在我的个人名下。您之前不是说看在亲戚情分上，要给早期的投资人留点挂名分红吗？我还没老糊涂到要拿自己的心血去喂白眼狼，还好在给他留退路之前，发现了他的真面目。老公，你看，那不是姓冯的那个老妖婆吗？她跑法务机构来干嘛？哎呦，律师您好，我是冯梅公司的员工。刚才我们冯总走得急，他那个事儿办妥了吧？办妥了。你们冯总今天刚把所有的核心专利都落户在他个人名下了，全落他自己名下了。老公，他这是要把冯庭安这个早期投资人彻底踢出局啊！好啊，冯梅把咱们往死里逼，咱们现在就去找冯庭安，我看他这回怎么死。冯总，我们可是亲耳听律师说的，冯梅那个毒妇刚把您安排在公司里的人开除，现在转头就把公司最值钱的核心专利全划到他自己名下了。他就是想彻底踢开你，霸占属于您的公司资产啊！什么？你们确定没听错？千真万确，冯总，他这就是在卸磨杀驴，您可不能放过他。好啊！这个忘恩负义的女人，骗我说公司连年亏损没分红，背地里居然敢偷偷转移资产，想霸占我的摇钱树，没门儿！专利我是弃权了，可那是我带着团队熬了无数个通宵研发的心血，跟你冯庭燕没有1毛钱关系。怎么就没关系了？当初开公司用的是我投资的钱，你个白眼狼敢独吞公司的命脉，你要不要脸？你的钱？5年前你就逼我签了退股协议，把本金和分红全拿走了。现在看专利值钱了，就想来分一杯羹，做梦！反了，真是反了！冯总，专利一旦生效，咱们就彻底拿他没办法了。冯总，别急呀，对付这种在乎名声的女老板，我有的是办法，不仅能逼她把专利乖乖吐出来，还能让她身败名裂。前提是等公司到手，必须恢复我的职位，并且让我当上总经理。好，只要能搞死他，别说总经理，我再给你转一笔钱。我王强实名举报老板冯梅，我所说的每一句话全部真实可查。他无视劳动法，恶意开除怀孕员工，丝毫不顾员工的辛苦付出与合法权益，他还私自侵占团队研发的核心专利。我可以全程作证，所有事情我都是亲眼所见、亲身经历，没有半点虚假。前2天我去法务机构核实，发现所有核心专利都被冯梅改成个人名下。项目攻坚最忙的时候，我怀着孕加班加点，从未懈怠过半分工作。可冯梅不仅不体恤，还刻意拖延克扣我的社保，践踏我的合法权益。冯梅私自动占专利，心中有鬼，所以才急着清理我们这些知情员工。他就是想彻底封口独占成果，狠心抹掉所有团队成员的付出。冯梅早年为了上位，对自己的表哥，也就是我们的投资人冯庭安，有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利用关系。专利权，这
这专利现在全在我一个人名下，你想要做梦！大家听听，他要独吞公司资源。就因为我帮冯天安老板核对了下财务账目，冯梅就把我开除了。我老婆只是做了额外的工作，想帮公司而已。冯总只是替我说了几句公道话，冯梅就因为心虚，连冯总一起赶出了公司。他们为了把脏水泼到我身上，逼我放弃专利，还真是无所不用其极。我只是尽职的提醒他，公司的账目需要透明，他就当场发飙，不但霸占了公司所有的专利，还把冯天安、冯总和我们这些员工赶出了大门，真是太恶毒了。大家快看，这个黑心的资本家出现了，他霸占公司专利，还不给孕妇留活路，你还要不要脸？不能让这种恶毒老板逍遥法外，今天必须让他付出代价。小雅，你没事吧？冯总，我没事。你们胡说！冯总他从不亏待员工。当初我学历低没人要，是冯总愿意给我机会教我技术，这才让我有了安身立命的本事。我呸！假惺惺，这丫头肯定是被洗脑了，少在那演戏了。冯总，一点小伤不要紧的。你这孩子，这么多人你就冲上来了，多危险！我不想你受伤，当时想都没想就冲过去了。下次别这么冲动了，我是老板，理应护着你。冯总，我真替您感到心寒。您对琳琳那种人那么照顾，她竟然勾结外人来污蔑您。你这个是胎记吗？对啊，从小就有，怎么呢？23年前，我拼死生下的那个孩子，医生说刚生下就夭折了，锁骨上也有一颗一模一样的月牙。冯总，您怎么了？是不是被那群人吓到了？我没事，帮我通知所有员工，公司从明天起放1周带薪假，你也好好休息，别想这些烦心事，伤口一定要处理好。冯总，我怎么能只留下您自己面对那群疯子？我没事，放心吧。当初小雅就是从孤儿院出来的，难道她是我的孩子？冯总，这是您要的23年前市中心医院妇产科的存档记录，牵涉的人员我们都查了一遍。原来冯廷烨跟当年的贾冰恋案真的脱不了干系。小哥怎么办？这个孩子生下来就是死胎，你妈妈不会让我进你家门的。冯梅那边生的孩子很健康，等我找到机会就把孩子换过来。冯廷安，要么给我名分，要么看着我带着孩子跳下去。哎，别冲动！冯廷安，你们竟然换了我的孩子，还把我女儿扔在荒郊野外，要不是好心人送去孤儿院，我这辈子都见不到她。冯总，这是当年的医院内网备份和相关人员的通话记录。冯廷烨为了夺取孩子，利用当年您重度昏迷时买通了值班护士，将他和情人的死胎与您的孩子进行了调换。所以，那真的是我的孩子。我一直以为他听词了，原来他一直就在我的眼皮子底下。还有一个关键发现，当年孩子被扔在荒郊野外，是一个偶然路过的清洁工捡到的，而那个所谓的清洁工，当年正好在冯廷烨老家的工厂打过工，很有可能就是冯廷烨让他处理掉孩子的。既然他敢这么做，就别怪我让他坠入深渊。帮我做2件事：第一，暗中对比小雅和我的 DNA， 我要100%的确认；第二，寻找当年那个清洁工，我要让他开口说出当年的每一个细节。在此之前，不要惊动小雅，更不能让冯廷烨察觉到任何异常。好的。冯总，公司外面的那些闹事者还没散去，您别太担心，我已经找了保安守在楼道口。小雅，你疼吗？只要能帮到您，这点伤不算什么，您就像我的家人一样。小雅，你是个好孩子，记住，以后不管发生什么，都要保护好自己。跟我作对，等着吧，马上你就知道谁是赢家了。冯总，咱们这招釜底抽薪真是太绝了。绝？就这也叫绝吗？你是没见过更绝的。只要把冯梅霸占专利和开除孕妇的罪名坐实，他的名声臭了，以后就别想在行业内立足。等他撑不住把股份吐出来，我们就接手公司。到时候我还要让他亲自在媒体面前公开道歉，彻底把他踩死。冯总英明，我已经安排了明天在直播中现场对质，让那些媒体把他的罪行曝光给全城人看。鉴定结果出来了，小雅是您的女儿。她果然是我的女儿，她就在我身边，我竟然才发现。恭喜您，冯总。冯廷安，你夺我女儿，还想毁我心血，这一局我不仅要赢，还要让你身败名裂。7天后直播对质，你去准备一份大礼，
既然他们想玩曝光，那我就让他们知道什么叫真正的社会性思维。我倒是小看了他们，舆论发酵这么快，没少买热搜吧？冯总，现在公司楼下每天都有记者和闹事的人，安全起见，您暂时还不能露面。我不露面，公司就交给那群狼了。小雅，从明天起，你代我主持公司日常运营，所有文件你代签。老板都不敢来了，让个小丫头片子顶玩。听说她跟冯总关系不一般，说不定是私生女呢。冯总把公司交给我，我不能让他失望。小雅，这几笔款子冯总以前都批了，你今天不签字，供应商那边就断货。老周，这笔30万的设备款，合同上写的是下月交付，现在付款不合流程。你懂什么？冯总在的时候从不卡我。冯总在的时候，这笔款子也没付，您拿去年的审批单来套今年的钱，当我看不出来？你一个小丫头片子懂什么？公司迟早被你搞垮。雅姐，服务器被人动了手脚，客户数据资料少了3个。一个行政什么时候全心进机房了？这太阳好，我进来晒晒太阳而已，大惊小怪什么？立马出去！公司规定非核心人员不得入内，违者开除。我出去还不行吗？真是。小雅这么晚没打扰到你吧？冯总，你怎么来了？快进来。小雅，你锁骨上的伤好些了吗？好多了。冯总，您怎么哭了？没事儿，你照顾好自己。对了，琳琳闺蜜混进公司工作了。什么？冯庭安的手伸得够长。冯总，我怕我撑不住。你撑得住，我相信你。你之前在公司的努力和能力我都看在眼里，以后公司你说了算。我们是冯庭燕先生委托的第三方审计，要对公司财务进行核查。冯庭燕先生5年前已经退股，无权审计公司。冯小姐，我们手里有冯庭燕先生保留的原始投资协议副本，上面写明他有知情权。你们先在休息室等下。冯总，不好了，冯庭燕派人要查公司的账。冯总，原始协议确实留了尾巴，但他们手续不齐全，没有权利查，除非补全手续。他想用这个拖住我，让我在直播对峙前疲于应付。等我消息。审计可以，但必须有法院腿通书和冯总本人授权。你们2样都没有，今天谁也别想进这道门。小雅，你一个小丫头，别给公司惹官司。老周，你这么帮外人，是收了谁的好处？未经合规手续强行闯入财务室，我现在立刻报警，私闯涉密财务场线，所有后果由审计组全权承担。冯氏这边执意阻拦是吧？依规办事，想要查账补齐手续随时欢迎，无证硬闯行不通。进来吧。昨天的事你做得非常好，给你加奖金。冯总，这都是我该做的，你把公司交给我，我不能让您失望。好了，今天让你来不是谈工作的事情，你等下。冯总，这是孤儿院院长只有在孩子生日时才做的，您怎么知道我喜欢吃这个？23年前，我生了一个女儿，医生说胎死腹中，但我一直不信。这胎记是院长说捡到我时就有的 ，DNA 报告在我抽屉里，我看了10遍。小雅，你是我女儿，我找了23年。我以为这世上没有亲人了，是妈妈不好，妈妈没保护好你。妈，我终于可以喊妈了，乖女儿。妈，现在不是哭的时候，冯庭轩不会给我们太多时间。妈，公司的事交给我，我和你一起准备证据。我一定要保护好妈妈的公司。什么事这么急？雅姐，张组长他们没进财务室，但老周把上季度的客户名单复印了一份给他们。老周，你站住！小雅，怎么了？我家有事儿，请了长假，我先走了。你是请假还是畏罪潜逃？什么畏罪潜逃？现在公司一团糟，
冯总都不敢露面了，这公司迟早是冯庭安的。我提前找个靠山怎么了？他可不是个靠谱的靠山。拿了钱，你知道该怎么办吧？你放心，我知道该怎么做。冯总早就防着你了，这份录音够你进去待几年。你这是伪造，是假的，诬陷我！是不是假的？执法自有判断。冯总，找到当年那个清洁工了，他愿意作证，但要求保证人身安全。安排人保护他的安全。直播对峙那天，让他出现在镜头线。我要让冯庭样身败名裂。从今天起，你调到仓库清点库存。你算什么东西？敢使唤我？你可以不干，但离职证明上我会写明涉嫌窃取公司数据。下一家公司被调时，你自己解释。我窃取数据谁看到了？你不会以为监控是摆设吧？怎么可能？你明明切断了监控，对吧？可是公司机密场所不止一个监控。新官上任3把火，拿我和老周开刀立权威是吧？我告诉你没用。一个小丫头片子比冯梅还难缠。冯总，直播对峙在3天后，咱们要不要提前放料？不，我要等冯梅忍不住露面，然后一网打尽。公司那边怎么样？内鬼清理了，冯庭安的人被调离核心岗位，但说他似乎在等您露面，直播对峙可能有陷阱。他等的就是我露面，但这一次我不会再做。冯总，当年我妻子被冯庭安骗走3万代办费，结果根本进不了你们公司，白白蒙受了损失。我生完孩子去公司，发现根本没有工作，也联系不上他了。我妹妹的遭遇更凄惨，以为跳槽到更好的公司，结果辞去工作后没有地方上班。3天后的公开直播，我需要你们出面实名佐证事实。出面会不会受到冯庭燕报复？我会保证你们的安全。作为交换条件，我全权承担你们所有的法律诉讼开支。司法费都是小事。除此之外，我会全力帮你们追回当年所有的经济损失。我们出面作证真的安全吗？不会再次被人追责报复吧？有律师全程跟进把控，我会保障你们所有人的安全。不用藏，你发给冯庭仙的话系我都知道。我给你2个选择：一，继续当内鬼，直播对峙那天一起完蛋；二，帮我做一件事，我保你全身而退。选哪条路，你自己决定。妈，琳琳的闺蜜，我已经跟她摊牌，给了她2选1的机会，逼她站队。她怎么选？她心里清楚利弊，已经答应配合我们，戴罪立功。我留着她，就是为了在直播对峙前，反过来拿捏冯庭妍的破绽。你做得很稳妥，留着这枚棋子，关键时刻能打他个猝不及防。有这份铁证在，再加上这些证据，直播那天一旦全部公布，冯庭一一定会身败名裂，彻底翻不了身。是，这次他蹦跶不了了。23年的亏欠该彻底清算。23年前，他不择手段偷走我的人生，毁了我们原本安稳的生活。23年后，我要亲手拿回属于我的一切，让他付出该有的代价。好，我们母女一起并肩作战，拿回所有属于我们的东西。3天后，冯总要回来，公司可能会面临最后的冲击。愿意留下的，我代表冯总承诺，下季度奖金翻倍。想走的，现在可以领1个月工资离开。雅姐，我们跟你干。对，我们跟你干，我们不走，一起干。谢谢大家，3天后我们一起打赢这场仗。明天的直播是最终局，王强，你把控弹幕风向，全程带节奏抹黑冯梅。琳琳，你全程卖惨示弱，找准时机落泪共情网友，我要冯梅彻底崩盘。冯总，我们计划周全，但万一冯梅忌惮舆论压力，
明天干脆缺席直播对质怎么办？他绝对会来，他手握所谓证据，一心翻盘，绝不会放弃这次公开对质的机会。那他放出证据，我们不就完了？可他根本不知道，平台负责人是我旧时，他的发声渠道早已被我掌控。放心，冯总，我明天一定演好，绝对不让冯梅占到半点舆论便宜。有平台斗底，我们稳赢，这次能彻底把冯梅和小雅彻底踩下去。冯总，我们连夜核查清楚，平台技术总监是冯庭安大学同庄，对方早已私下串通，明天大概率会刻意掐断你的直播信号，阻断证据攻势。我咨询过公证处，现场监督直播可杜绝暗箱操作，但审批流程繁琐，需要多久？目前时间完全来不及，最快也要后天才能完成全部备案与现场安排。后天一切都晚了，明天直播结束，舆论尘埃落定就无法挽回。小雅，立刻启动我们预留的 Plan B 备用方案，做好万全准备。一旦主直播间信号被恶意掐断，你马上启动所有备用账号，全网多平台同步直播。多账号分流能规避单方操控，最大程度保证证据完整公开，打破对方算计。我这边全程盯紧网络数据，实时反馈信号状态，第一时间配合切换备用通道。妈，你就放心吧，我早就安排好了。冯总，您对明天直播对质有信心吗？网传您侵占专利、虐待孕妇是真的吗？明天下午3点，我会带着所有证据在直播间等大家。真相只有一个，谎言终将破产。我当年在冯庭安的工厂打工，他给了我500块，让我把桥边捡到的女婴扔到更远的地方。但我良心不安，最后还是送去了孤儿院。你确定是我吗？确定，你那胎记我忘不了。妈，明天我陪你一起进去，我们一起。23年前你就输了，哼，明天也一样。冯庭安，这一局该结账。今天，冯梅女士、冯庭安先生想就近期网络热议的孕妇被开除、专利侵占等话题进行现场对质。我来了，带着真相来的。你现在认错还来得及，毕竟我们是亲戚，我不至于赶尽杀绝。亲戚？23年前你偷走我女儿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我们是亲戚？我还在啊！你胡说八道，少在这转移话题。林女士，你的先兆流产诊断书，敢不敢让公证处现场鉴定公章真伪？当然是真的，县医院开的。公章编码与医院备案不符，系伪造。假的又怎样？你们公司 WiFi 有辐射，害我老婆差点流产，你们歧视孕妇是事实。这是国家通信管理局出具的 WiFi 辐射检测报告，我公司所有设备辐射值低于国家安全标70%。王强先生，你拔掉路由器导致公司损失237600块，这是定损报告。这不可能！小雅小姐，直播间人数太多，服务器可能要崩。你按下去试试。我开了3个备用直播间，你掐一个，我开10个。冯庭安给你多少钱？我没想按。继续播，让全国人民看清楚，这群人是什么嘴脸。冯梅，你花钱雇人伪造检测报告，你不得好死！这是5年前你逼我签的退股协议，本金500万，分红320万，文件真实有效，具备法律效力。这能说明什么？你开除孕妇是事实，你侵占专利是事实。冯庭安，我妻子当年被你骗了3万块代办费，我妹妹更惨，直接丢了工作。冯庭安，你记得我吗？你们是谁？我不认识你们。这是当年你收钱的转账记录，冯总帮我们找回来了。那些傻女人还真以为能进公司，这钱比投资来快多了。冯庭安，你涉嫌拐卖儿童、伪造国家公文、商业诈骗。妹妹，我是你哥，你饶了我。我女儿被你扔掉的时候，你怎么不饶了她？冯梅，你不得好死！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。小雅，妈妈给你讨回公道。原来雅姐是冯总的亲生女儿，雅姐挡砖头那次去了。今天起，我冯梅正式卸任公司总经理，这家公司交给我的女儿冯小雅。妈，我不行，我只会挡砖头。
你党长砖头的时候行，硬刚审计组的时候行，清理内鬼的时候也行。妈妈相信你。雅总，我们跟你干！都怪你！现在什么都没了！你当初不是也支持我吗？现在全推给我，你还是不是男人？两位，麻烦离开，这里不欢迎你们。冯梅，你等着，这事没完！梅梅，哥知道错了，哥在里面天天睡不着，想着咱们小时候。小时候你替我挨打，我记了35年，所以公司起盘时我让你当大股东，所以撤资时我连本带利还清1分不差。梅梅，咱们是亲戚，你爸爸走的早，是我爸把你拉扯大的，你忍心看冯家绝后吗？你爸把我拉扯大，所以我每个月给你账上打分红，打到我查出你换走我女儿那天。冯平安，恩情我还清了，血债你慢慢还。冯梅，你不能好死，你不能好死！哥，你为什么变成这样？小雅还在等我，我不能等。林林女士，请问你对伪造病历片产家人是有什么解释？王强先生，你们现在面临起诉，有什么打算？让开！都是冯梅那个毒妇陷害我们，她有权有势，我们老百姓能怎么办？我肚子好痛！这群记者真好骗。现在怎么办？冯梅那个把公司给他女儿了，咱们1分钱拿不到。拿不到，他女儿不是刚上任吗？一个黄毛丫头，咱们有的是办法让她栽跟头。对，弄他女儿比弄冯梅容易多了。雅总，上季度客户留存率涨了15%，之前被冯天安搅黄的那几个单子，客户主动回来谈了。通知下去，这个月全员奖金翻倍。另外，加强公司安保，尤其是数据机房。雅总，冯天安都进去了，还怕谁？他进去了，他养的那条狗还在外面。林林和王强不会善罢甘休的。雅总，我之前是一时糊涂，我在公司干了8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。老周，你收冯天安钱的时候想过这8年吗？雅总，我那时候是被逼的，冯天安他威胁我。保安送客。雅总，你不能这样，我没在的时候都不会这样对我。我妈在的时候，你也没少出卖过。滚！雅总，我听说林林和王强在咱们竞争对手里面活动，到处说您靠妈上位，没真本事。让他们说，公司这季度的财报比他们说100句都管用。雅总，他们还说要让你在行业内混不下去，你们怕吗？不怕。雅总挡砖头那次我们就服了。那就行，吃饭。刘总，冯梅那个公司就是黑窝，我怀着孕被他们欺负成那样。您要是用我把他们的客户资源全带过来。刘总，我们手里有冯梅公司的内部数据、客户名单、报价单、合同模板，全都有。刘总，这里有300个客户的联系方式，还有他们的底价。您拿着这个抢单比喝水还容易。这数据真的？我在这公司干了2年，什么数据没见过？刘总，您要是不信，可以先试3个客户。你们想要什么？我们要冯小雅身败名裂，她抢了我们饭碗，我们要她在这个行业混不下去。成交。雅总，出事了！咱们3个大客户突然解约，说是找到了更便宜的供应商。更便宜的供应商？我们的报价已经是行业底价了。我查过了，是刘氏集团，他们给的价格比我们成本还低10%。帮我约刘氏集团的刘总，明天下午我亲自去活动。冯总年轻有为啊，请坐。刘总客气了，我今天来是想问问客户的事，这是那3个客户和我们签的保密协议。刘总，您拿到的报价单上面有水印编号，对应的是我们前员工林林的工位电脑。你胡说，我早就被你们开除了。开除之前，你下载了372份文件，这是后台日志，每1秒都有。你少在这装腔作势，刘总，别听他废话。冯总，就算数据是他给的，商业竞争各凭本事。各凭本事可以，但刘总，您用偷来的数据抢客户，不怕我们起诉商业秘密侵权吗？这是法院受理通知书，明天上午您会做到传造。哟，冯大小姐，上台演讲的感觉怎么样？靠妈上位的滋味儿很爽吧？林女士，你肚子还疼吗？上次在法院门口演得挺像的。你伪造的那张报告编号我记着，再让我看到你出现在我公司附近，我保证那张编号会出现在你下一家应聘公司的背调报告上。冯小雅，你等着！我等着，你们尽管来。我们公司能走到今天，
靠的不是背景，是每一个愿意在黑暗里坚持的人。今天我还想宣布一件事，我们完成了 B 轮融资，估值10个亿。小雅，你做到了！冯小雅，你赢了！我求你放过我们吧！王强被抓了，刘总也不要我了，放过你。你当初倒掉同事午饭的时候，想过放过他们吗？你拔掉路由器，毁掉37个人心血的时候，想过放过他们吗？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给你磕头。你错的不是对付我，你错的是把别人的善良当成软弱。我妈当年给你5万奖金，不是欠你。小雅，你刚才说的很好。妈，我终于能保护你了。你一直都保护着我，从挡砖头那天起，就是。恭喜冯小妍女士成为本年度最年轻的纳斯达克华裔女性 CEO。妈，这一下是替23年前那个被扔掉的女婴儿敲的。敲吧，妈听着呢。冯小雅女士在上市致辞中特别感谢母亲冯梅。他做到了。看什么呢？你亲戚？是，我的亲戚在敲章上市，我却被他们送进监狱。走吧，人家上市了，咱们连门都进不去。那我要是好好上班就好，我要是跟别说了，再说这些有什么用？尝尝咸蛋，刚好。妈，你手艺比米其林大厨还好。